好，中午好，家人们，吃饱喝足了中午饭，还得有晚上那一顿儿啊！啊，看我揣的小筐干啥呢？准备摘黄瓜。今天晚上咱们就造黄瓜，咋造啊？你就是咔嚓咔嚓嚼，这帮人也不愿意吃啊。我就寻思包个饺子吧。以前那个司令在那个我朋友那儿吃的那黄瓜馅的饺子，说可好吃了，我也没包过，头一次包黄瓜的饺子。不是包饺就是包，反正是不能给它浪费了。哎呀，看看这大黄瓜，大不大吧？看，哎呀，看看，就这样大黄瓜一根一根的。哎呀，这里面还有一根，我得拱进去摘。哎呀，哎呦我的奶奶！哎呀妈，扎死了，两根。你看看这大黄瓜有多大？看看这黄瓜有多好，看看咱们家这大黄瓜倍儿粗啊！看看这大黄瓜，哈哈，摘，不摘它也影响下一个长啊！试试，哎呀，看看大黄瓜大不大？看，摘了几根？两根、四根、六根，六根大黄瓜。没有的时候吧，就要吃；有了就不吃了。开膛破肚。哎，你看籽儿还真小嘞！你看这么大出的黄瓜，你看多点的籽儿，是不是啊？那也得给它抠出来，要不你包饺子不抠出来也不行。看，就整成这样式，一会儿咱们就开始插，这么一盆子够了，是不是？插成丝儿，黄瓜就红了。一会儿就插完了，插完了一会儿就开剁。哎，我觉得要烙饼行哈，这个整完了就赶紧的烙，搁点肉馅子一拌哈。每天也烙饼，要不你扔了也可惜了，就想着法的做着吃。哎呀妈，你这干啥呀？你这是老多了。哎呀妈，咱家有的那么多生菜呢，大哥你就往回拎干嘛呀？现在没有，狗吃也扔扔扔扔哪了？行啊，你能找到家就行。你说现在家家的菜都这么老多，哈！你看咱家那大黄瓜洋菜，你看看咱那黄瓜滴溜啷当的。我就摘了一点辣椒，好像十果一只。我说我家不要。咱们给它剁一下，这黄瓜的清香味儿扑鼻而来，可好闻了。看我们的馅子剁好了啊，我剁了一半。你们的凤姑姑又给我剁了一半，一会儿就握出来，握出来放肉馅子里就行了。肉馅子已经调好了，馅子也调好了啊，给你们看看，看看黄瓜馅的饺子。面我早都熟好了，先把面揉出来，一会儿咱们就开包，开始包饺子。对，一捏一个小饺子，那我捏饺子不是那么太漂亮吗？反正是给它捏上。看，下锅了啊，饺子。别给我煮漏了啊，大哥呀！今天饺子皮儿薄啊。饺子出锅了，出锅了。杨大伟也回来了。啊啊啊！全烟了干啥呀？干啥呀？吃啊！我还想回来吃点儿。有，新鲜的。去了我开车来的，不喝。哎呀，我就是为了不喝酒。你看，你看我杯子，我都不记得给他上，你要瞅了也操。安南，就这玩意儿。鸡西好几块钱一斤。这是药食两用的，真的。好几块。咱这地里咱都不吃，你知道吗？有的是。这药食两用，这个菜。哎，瞅瞅。好天咱也得。他们还得花钱买。好天咱也得办一顿了。办一顿啊？嗯。整呗，咱地里有的是。你再不吃，一过两天该冷了。这个菜呀，是个好菜。那你今天摘呀、啊？摘完然后我给你整啊。不过咱家你家这就没人愿意吃这个。不是没人愿意吃，是没人想起来吃。
不愿意吃，咋不愿意吃？没人给整，自己拌的不好吃。哎，这人呢，这人就等人家给拌着吃。杨大伟啊，你大姑想你，她说想你，你知道她咋想你吗？咋想啊？他一想你拌的凉菜，他就想你；要不的，他就不想。我平时不想他呗。这谁知道你想不想了也不知道，反正就是一馋了就想了呗。一想就想杨大伟拌的凉菜。整呗，那就哎呀，多大事儿！你奶奶太会夸我了。不是没晚上吃吗？这回我给你找点吃的，晚上让杨大伟正好他在家。给你拌点马齿苋吃，你赶紧吧，要不然一会儿跑路了，你抓不着人了。哎，他又想跑，那我得赶紧。嗯，你赶紧整我，然后我赶紧给你拌。哎，啥东西俺都。哎，就在鸡西，你知道吗？那玩意儿还得花好几块钱买呢。咱家园里有事。来吧，我给他随便整。不知园子前两天我耗不的呢，都半途拦上外道，一层啊地。你这耗啥呀？没别的东西。你不整回来吃呗，蘸酱吃呗。你能吃多少啊？啊，一顿有这么一抓呢，够了。那这顿吃，下顿吃，再下顿再吃，这不下顿又烦了吗？下回你就采完了，我给你带到鸡西给你摆摊去。操他妈的！这指望你摆摊挣那俩钱啊？哎呀，这个端红摆完上鸡西去摆去，等了半天连路费钱都没挣，连路费钱都没挣出来。哎呀，咱这个案例有的是，你看那一大片嘛，那不啊？我想薅点小嫩的，还薅点嫩的呗，薅点嫩的我就给你整呗。薅点嫩的不要那样式的，那就是你奶奶留的，你看那几大颗，年年都是留那个啥，留这玩意儿，留那个婆婆丁，啥都留，看啥都好。哎呦，这不少啊。这玩意儿洗不洗吧，烫一下。昨天我都薅扔那么多了呢。哎呀，要是没有用，看见就薅，光这些小嫩的也吃不完呢，能吃几回啊？看都洗那洗那的。其实这个菜要是整好了也挺好吃，好吃啊。好吃。嗯。回去洗不洗吧，烫不烫吧，然后我给你整就完事儿了。我拌两回不好吃，就再也不想拌了。整的也不酸也不甜，反正不知道咋回事。那你说又不酸又不甜的赖谁呀？也就是不知道得搁多少啊，整整不知道是哪样整的不对头，反正就是不好吃。那下回你就给他蘸酱吃也行。要大蒜吗？要。大蒜晚上给拌好的。行。嗯。大姑，晚上你的啊、哦。哎呀，不是你的，你不吃呗？我尝两口得了。嗯。嗯。俺不尝两口，都吃了它。哎呀妈呀！弄个大盆子上，这才显得过瘾嘛。嗯，整个盘上也一样过瘾。这好吃。趁现在嫩的多，再多吃两口。趁现在嫩的多呀，再多整两顿。你应该说趁我在这儿，趁我在这儿多给你整两顿。嗯，不定时的，高兴的能捞着吃一顿，不高兴说不定明天那个灯就跑鸡西去了。哎呦天，盛了多。